好，为什么不对班带？因为选择权啊，含时间价值啊，因为是一年要照一讲，现在应该是低。时间价值，对，我把折现回，我已经算好了，就六块钱呐、啊，到时候是六块钱呐、啊，平均是六块钱，我再怎么样时间价值，我就是把未来好处折现回来，不是吗？他没有算到那个波动率会更贵。一个风险，那什么？对啊，那个六块钱，如果我确定拿的话，我用无风险率折现，对不对？可是我今天投资一个是有风险的东西，我凭什么要2%来折现？高报酬高风险，这不没教过吗？既然有风险的东西，我为什么要求2%报酬呢？如果要求2%报酬，就用2%报酬折现，对不对？可是它并不是一个风险，并不是个无风险性资产，所以我是不是要往上加一点风险贴水？那、啊、问题来了。我怎么加？对对，所以这个答案是错的，连看都不用看，知道吗？好，我现在告诉你一个方法，看好哦，我来弄个避险，第二塔的避险，第二塔避险，避险比例，各位你知道说，我如果今天一个，我今天一个负息就可以加一个什么？S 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好，好，那我今天放空，这个是负息，这是要保护性卖权，对不对？可是我们知道说，我们如果要做避险的话，不用一对一避险，我们的 S 里面要放什么？德尔塔嘛，哈，我们用德尔塔好了，放德尔塔，是不是这样子？这样就够了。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就什么呢？放空一单位 call， 然后买进第二塔单位的什么 stock， 对不对？好，这形成我的价值，这个叫资产组合叫 V。那 V 呢？它一定是目前的股价是 S 0嘛 ？S 0呢？我直接写好了，就是50块，对不对？然后我放空，我买进它，是不是我要花那么多钱，对不对？那我放空一单位的 call， 问题是 call 我的价格，我现在还不知道啊，我现在不知道啊，因为现在算这个东西我算不出来啊，对不对？我就设710，对不对？这是我目前的价格，啊，这个就是我 V0 的价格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你的避险的比例要避多少呢？才能变成一个无风险性资产？我要找一个。找一个 delta， 让我这个组合，我创造这个组合无风险。我现在把这个例子讲很简单，啊，让组合无风险。那我们先来看我这个组合，一开始是 delta 50减70，如果股市上涨的话，是不是到60？股市上涨到60的时候，是不是我第二塔股票是不是就涨到60了？可是我的选择权呢？选择权是不是它就涨到 10？ 对不对？我涨到 10， 我又是什么？放空，说我是不是赔10块回来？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如果它下跌的话呢，我的股票是不是跌40？而我的选择权是多少？零，我放空没有赔，对不对？那我就开始想说，什么叫无风险呢？就是不管上涨跟下跌，我希望这两个价值是怎么样？一样，我就可以找到一个第二塔。好，所以第二塔60减10等于第二塔40，所以第二塔是多少？1/2。好，所以我就找一个第二塔1/2之后，你回去看哦。如果我是买一半的股票，搭配一个放空一个卖权的话，股票到60，我买一半是不是30？30减10是不是20？是不是20？股票变40，我买一半是不是只剩下多少？20，这边有0，是不是这两个都是20？是不是相乘？所以我买一半的股票搭配放空一单位的买权，事实上我是在创造一个所谓的无风险性资产，
对不对？因为我未来一定拿到20。这个资产呢，在英文来讲叫做 hedge portfolio， 叫做避险的资产。好，我找一个避险资产出来。那如果这个资产的避险资产是未来是20块，同学啊，你如果是知道未来确定拿20块的东西，你现在去买它，可不可以用无风险利息折现？可不可以？这个 portfolio 未来一定二十，20我去把它折现回来，是不是现就是我的 portfolio 应该价值？那我的 portfolio 价值是什么呢？是不是 delta 50减 C 零？那 delta 是多少？二分之一，50是多少？五十，所以25减掉什么 ？C 零，这是我买的价格，对不对？就是要把20怎么样折现回来？哎，我心里算出来了呢。心里能多少？1.0。同学算一下，来，25减掉20除以1.02，算一下吧，多少？5.39，是不是？5.39，好，这个就是选择权价值。我刚刚用的道理有没有通？我创造一个无风险性的资产，如果是无风险性资产的话，那它现在是无险，它这种资产就是一个无风险性资产，它的价值是不是要无风险，用无风险率去折现回来，价值才是合理的。如果不是这个价格，我是不是可以买低卖高去赚钱？这是无套利原理。这权证价值出来了，5.39。你刚刚那个方式算出来不是5.39，那是错的，因为你少加一个什么风险贴水。少加一个风险贴水。那你说老师，那我算完之后，我还是不知道风险中立评价。好，我现在开始讲风险中立评价。我等你抄啊，我看你们抄动作蛮慢的，尤其我看清怡动作好慢哦，快点，已经抄了，我要等你啊。这个地方非常非常奇怪啊，奇怪到让你无法想象。好，我刚刚说上涨的几率是0.6，对不对？下跌的几率是0.4，对不对？可是你根据这个几率去算的时候，算出了期望报酬之后，你必须要用风险贴水去折现回来才可以，对不对？可是我又不晓得风险，我怎么知道风险贴水是多少，对不对？我要用多少来折现才是它的价格？所以呢，我们就想到另外一招，就是直接找一个风险中立的几率，不是0.6、0.4，而是算一个风险中立几率。然后呢，如果是风险，如果那个几率是属于风险中立几率，那用这个几率算出来期望值，我就很大胆的用无风险率折现回来，就是我的价值就对了，知道吗？那我第一个想法是说，如果我能找到一个风险中立几率的时候，所有的资产，不管是有没有风险，不管是有没有风险、没风险都不管，我都可以用无风险率去折现。我现在开始来算给你看，这边擦掉了哈，5.39是不是？好，5.39。今天50到60，50到40，我现在设一个几率叫 P， 这叫一减 P， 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呢，我就是60乘上 P。加上40乘上1减 P，
除以 1.02 等于50，这个 P 就是我的风险中立几率，对不对？我把未来的价值做期望值之后，确定的钱折现回来，用无风险率折现回来，等到它现在价格，这是我的风险中立，这就是我的风险中立几率。好没？好，告诉我 P 等多少？这个写分数，20/11，你算算看。我刚刚是不是零点？我刚刚这个原本 P 这边是在0.6×它，0.4×它，不是我，我刚刚是不是0.6×10，0.4×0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好，我先用股票，因为只要风险中立几率是不管股票也是有风险啊，股票是有风险的、啊，但是我用风险中立，假设我们这个上涨是 P 一减 P， 然后用这个东西算完之后，期望值折现回来等于它，这就是我的风险中立几率，是不是10/11 check 一下，是不是？是哈，好，先来喽。现在确认人是多少？上涨是几？零，上涨是10，下跌是多少？零，对不对？你看哦，20/11会涨到多少？10块钱，原本是放0.6，对不对？现在是放这个哦，20/9乘多少？零，对不对？除以多少？1.02，来算一下，算一下多少？5.39，有没有很神奇？有没有很神奇？我算的那么辛苦，我一算就出来了。我刚刚算好辛苦哎。还要套来套去，怎么样？对不对？我只要有风险值，就可以算出5.39了。你们就很神奇啊！这是恒等吗？啊？恒等吗？当然啦、啊，当然恒等啦、啊。我问你，以后你去做对个选择权评价的时候，用这个评价比较快，用这个评价比较快，这比较快，对不对？这评价比较快，就这么简单，没了。你还是搞不懂，那老师我还是为什么这么那么准呢、啊？对不对？以后呢，你只要找到个无风险中立，找到风险中立几率，你任何东西就直接算期望值，用无风险率折现就可以了，不用什么风险贴士，不用了，完全不用。Break and show 的公式，二项式评价方法，权证权评价方法有少说有4种、5种，万流通中都带一个。我刚刚就讲2种，对不对？还有第三种啊，还有第四种啊，还有第5种啊，还有第6种啊，全部都一样，价格都一样，而且完全不一样的概念哦，完全不一样的概念哦。那会不会找无风险中立几率？我再教你怎么找，这几率这二十分之十一怎么找？你看我要教你怎么找，50块涨到60块，50块涨到60块，你知道原来50块涨6块，是不是代表说50块乘1.2就是60？我们这个叫做 U 上涨因子，50块跌到40块，是不是0.8？对不对？好，风险中立几率呢？怎么算呢？这是 U， 这个 D， 无风险是0.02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它是 U 减 D 分之一 R， 一加 R 减 D， 1.2减0.8，1.02减0.8，来算一下等多少？这个就是20/11。这就20/11，你找完之后，把这个当作几率，
上涨就这边就拿掉，这边改成二十分之十一，这改成二十分之九，这个乘以它，这个乘以它，再用无风险率折现回来就是它，知道吗？好，用风险中立几率，把未来做期望值，期望值就是加权的概念嘛，这个乘它，这个乘它嘛，哦，那这无风险率哦，折现回来，出来了。知道 U 1.2 怎么来的吗？ D 我怎么来的吗？知道吗？好，哦，按就是 U 点 D 一加减 D 就是风险中立几率啊，或是我刚刚那个方法也可以啊，对不对？我刚也是可以嘛，对不对？只要是找到风险中立几率，所有的风险资产就不是风险资产，全部都是无风险性资产，全部都是。所以呢，它的报酬率就是无风险利率，所以大胆的把无风险利率折现回来就是对了。我创造第三种方式跟你讲，哦，第三种我就不要讲，还有五种我就不要讲，我就讲第三种就好。我刚刚是放空一个单位的 call， 搭配买进股票，对不对？我反过来哦，我现在不是 call 跟，我现在我刚是从 call 跟 stock 去复制一个无风险性资产，无风险资产你把它视为一个棒的，这样知道吗？就是那个公司公诶，欸，公债就是公债，棒的，棒的你就把它当做无风险资产，懂不懂？哦，啊，无风险跟不是现金呢，因为现金没有利率啊，无风险现在是有无风险利率啊，懂不懂？好，所以是一个棒的。我现在呢，反过来，这再擦掉了，我可以，我是买进H 单位股票 ，H 单位股票，然后呢，去放空，放空债券嘛，放空债券是不是借钱？买进债券是不是存钱？买进债券是不是存钱？放空债券哈，哦，放空 B 单位的放空 B 哦，或是。我讲白话啦，不要放空 B， 就是借 B 元。你说老师，我怎么想到这一招？我等一下跟你讲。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我的成本，这个资金的成本，是不是我要花那么多钱之后，再扣掉我借的钱？这是我实际花的钱，对不对？啊，而且 S 0是多少？我不要写符号，我就写多少。哎，不是，这个不要 H 啦，这个是 Delta 啦，还是用 Delta 啊，哦？ Delta 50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好，那我要做什么事呢？你看哦，我要做什么事呢？这个价值，因为我里面有买股票，所以未来我的价值可能涨，也可能怎么跌。涨的时候呢，我的股票。会变成多少？60 Delta， 对不对？涨到是60，原本是50嘛，现在60减 V， 要借这个钱要还什么？要还本利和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这边还本利和，它本利和是多少？ 1.02。如果跌呢，是不是40 Delta， 对不对？可是你钱是不是不管涨跌是不是也要还人家 1.02， 对不对？那我做完这个事情，我希望做到什么事情呢？看好哦，我要找这个事情呢，找一个 Delta， 找一个 V， 让这个报酬上涨的时候呢变10块，下跌变0块。如果我做到这一点的时候，是不是我是不是创造一个跟这个买权的报酬是一模一样？你觉得我做得到做不到？二元二次方程式，我做得到做不到？做到啊！第二套是二分之一，
好，带进去，这边是二十 ，V 呢是二十除以1.02。我要买进一半的股票，同时借多少？这么多的钱，知道吗？请问我总共花多少钱？我总共花多少钱？看好哦，我总共花了1/2，买一半的股票，目前股票是多少？50，对不对？可是我们那么多钱，不是我全部自己掏腰包的，我是借20除以1.02。哎，有没有很熟悉？有没有很熟悉？这个有没有很熟悉？一本不是算过，这很熟悉，是多少？出来了，5.39。因为我创造跟选择权的价值一模一样的东西，我这个就是我的价值啊，对不对？就5.39。所以今天呢，最后半小时的时间，讲这个二项式评价方，选择权评价，它非常非常的特殊，还有很多我没有讲的，有空我再跟你讲。这一句话就是神奇，没有别的了啊。他很多很多方法可以得到一模一样的东西。哎，福哥，你听得懂我讲的那句话吗？听得懂吗？哈，听得懂哈，知道吗？心颖知道吗？知道，就是不晓得为什么会多出5.39。啊，你知道吗？你都知道为什么多出5.39？啊，我刚讲的那个道理都有通吗？对不对？都有通，对不对？雅慧知道哈，丽萍知道吗？可以，瑞华，风险中立评价方法是非常好用的东西。我只要抓这个风险中立几率，我就可以评个东西。但是不代表说。但不代表说无风，不代表股票是，不代表股票跟债券是无风险性的，不是哦。我是找到一个很棒的工具，直接对一个东西做评价。我刚刚原始的方法就是个很自然的方法。那我虽然说这也是很有点，这也是蛮复杂的啊、哦，也是要创造，还是去找他找出这个delta V有没有？哦，事实上不用就是那个。好，这就二项式的选择权评价方法。那这二项式选择评价方法呢，它可以弄成很多期，懂不懂？很多期，弄得很多很多很多期。然后呢，它只要做一点设定哦。我跟你讲，任何的选择权，我们不是有 break and show 公式吗？你用这个公式算，几乎一样，会一样哦，哦。最后那小数点的一点点差，最后它最后结果一样哦，有没有很厉害？有哈、哦，那有空我把那程式挂上去，下礼拜我跟你讲那个程式我不会告诉你怎么写，因为那是一个程式，但是我告诉你说，我当二项式方法去算这个选择权价格，跟 break and show 代公司的价格，最后的小数点，当你代的越多步的时候，小数点会。他们就越逼近，啊、哦，那几乎都一样了，万流通中。那我这边讲了三种，还有没有呢？还有第四、第五、第六。第四、第五、第六，好、哦，完全不一样的方法去解释它，啊、哦。好，那我们就课上这边好不好？好，下课。